最爱的台中必买伴手礼牛颂生乳可颂专卖，非它莫属。酥脆好吃的生乳可颂真的是必买。最近开了超美的新分店，还同步推出了新口味和欧包，店面都会有现烤生乳可颂的服务哟。可颂的酥脆外皮再搭配上微冰生乳内馅，超级好吃。内馅吃起来就像是冰淇淋一样。推出的3款软欧有多蜜德肠、野菇乳酪和微辣的打抛猪，还推出了柔软的珠宝生吐司，粉粉嫩嫩的新店面超可爱，绝对是台中伴手礼首选。